台湾地区2020年选举即将来临，蔡英文为了能够成功连任，近日来动作不断。蔡英文不断寻求签订大额军事订单，通过炒作台湾与美国的关系来为其造势。美国国务院批准一项价值5亿美元的对台军售案，这是仅一个月来美国批准的第二笔对台军售。美售台武器一事引起了中国的强烈关注。一周时间之内，中国三部门密集发声，对美国的行为进行了明确批评。据媒体报道称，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外交部发言人陆汤接连发出严正警告，要求美国立即撤销有关对台军售项目，停止售台武器和美台军事联系，立即撤销有关对台军售项目，停止售台武器和美台军事联系，以免给中美两国两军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造成进一步损害。中国军队有坚定的意志、充分的信心和足够的能力，挫败任何形式的外部势力干涉和台独分裂行径，坚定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坚定维护台海地区和平稳定，中美保持良好的关系对两国都有利。众所周知，美国一直把对台军售当成一个重要筹码，用来直接或间接干预台海事务。与此同时，有专家发现台湾岛内有一股政治势力认为，想要赢得台湾选举就必须要有美国的支持，因此蔡英文为了选举连任，他屡次向美国示好，甚至称这次美国售台武器来得及时，这真是自取灭亡。此外，有分析指出，美国是在利用台湾问题给中国施加压力，试图左右中美关系发展。我国三大部门密集回应此事，不仅是表明中国的坚定立场，同时也是在警告美国不要参与台湾事宜，中国底线不容侵犯，真是唯恐天下不乱的节奏。29日，美国第七舰队和台军方军证实，美军两艘驱逐舰于前一天晚上再次穿越台湾海峡。半年多来，美国军舰穿越台湾海峡的频率明显增加，这已是今年美舰第四次此类行动。如果别国军舰如此热情地不断到美国家门口晃悠，不知道美国会怎样。与前几次不同的是，美舰这次尤其高调，主动开启船舶自动识别系统，以致一些军事爱好者早早通过民船航迹图就了解到驱逐舰在台海的行踪。美军就差拿起喇叭直接喊我来了，美军大有把在南海搞的航行自由表演套路搬到台海的架势。不过可以肯定的是，台湾问题涉及中国核心利益，外来势力在耀武扬威也丝毫不可能动摇中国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29日在记者会上表示，中方密切关注并全程掌握美国军舰过航台湾海峡的情况，已就此向美方表达关切。美国军舰数月时间内七次通过台湾海峡，证明台湾已成美国印太架构的一环。除了力挺台湾和牵制大陆，目前在美国眼里，台湾战略地位已经超越第一岛链重镇，成为保障南海通道畅通的中途岛。再重要也不过是美国为了自身利益所利用的棋子。美国期待台湾可以在与中国大陆的战略性竞争中扮演抗衡角色。台美之间加强安全合作可以维持多久，要看美国什么时候放弃台湾这一棋子。历史教训表明，美国靠不住。美国军舰穿越台湾海峡之际，英国金融时报报道的一条与南海相关的消息也引发不少媒体的关注。美国海军作战部长理查森接受该报采访时称，他已在1月份告知中国海军，华盛顿方面不会对海警或海上民兵同中国海军区别对待，
因为这些黑海军船只正被用来在南海争议地区支持中国的主权声索科行动。我认为美国要把台湾问题放到其印太战略总体筹划下来推进。在印太战略中，美方聚焦的核心是牵制围堵中国。在这个核心目标的实现过程中，台湾议题毫无疑问是美方必然要打的一张牌。美军方一个非常明显的意图，就是希望世界不同区域有纷争、有冲突，从而展示出美国军队，尤其是海军的独特重要性。现在美方是把中国当作最大的战略竞争对手。理查森有关南海的这种表态表明，美国军方在最新的对华认知中存在一种比较危险的倾向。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方坚决反对任何国家向台湾出售武器，坚决反对任何国家与台湾开展军事联系。美方行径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干涉中国内政，损害中国主权安全利益，毒化中美两国两军关系发展氛围，严重破坏两岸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是完全错误的，也是非常危险的。台湾问题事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涉及中国核心利益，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最敏感的问题。挟洋自重没有出路，以台制华注定徒劳。长久以来，中方一直期望与美国发展友好的关系，然而随着中国的发展壮大，美国自感到了威胁。这主要是美国长期处于全球老大的位置，其霸权主义的养成已容不下任何超越它的国家，所以中美之间不可能没有摩擦，甚至激烈的争论纠纷。只要中美发生纠纷，台湾就成为美国手中对付中国的一张牌。1949年建立新中国之后的30年，中国靠自力更生发展自己，并不理睬美国。改革开放后，1979年中美建交40年来，中国一心一意发展经济，国家崛起的势头迅猛，与美国的摩擦不断显现，中国崛起的趋势不可阻挡。未来中美之间的摩擦、争论、纠纷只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复杂。理想的愿望是中美合作，携手发展，共同提高。要实现这一目标绝非易事，更重要的是中国尚未完成统一大业，台湾问题便成为美国要挟中国的关键。加上台湾分裂势力在实施台独的过程中甘当美国的棋子，中国在处理与美国的关系时自然受到掣肘，因此杜绝美国打台湾牌是中国处理与美国关系的关键。首先必须强硬应对美国打台湾牌。美国现在打台湾牌已不是停留在口头上，而是越来越肆无忌惮，甚至有鼓励操纵反理台独的趋势。从这几年来美国国会通过的一系列涉台法案，美国官方与台湾当局的互动，美军在台湾海峡的行动，帮助台湾当局友邦离开台湾，对台军售等等，这些实质性的动作不仅直接破坏了中美建交公报，而且极大鼓舞了台湾台独分裂势力。因此中方必须抓住时机，对美方的这些行径予以强硬应对。如中国人大和政协在美国会通过涉台法案时，应该有所表示和作为。中国对美国打台湾牌必须有强硬的对策，这个对策应该让美国感到不舒服，感到头疼，甚至感到威胁。其次，展现对台独势力打击的强硬行动。近来大陆军方已展现了一系列针对台湾岛内台独势力的行动，其中前几天的军机飞越台海中线，在台湾引起了不小震动。这样的军事行动应该在美国涉台举动发生时就展开，而且动作可以更大一些，发出的信息更明确一些，不要顾及美国怎么说，因为这是我们在解决自己的问题。第三，发出信息，
美方怂恿台独，中方就实施武力统一。美国不会公开支持台独，但一系列涉台法案对台军售实际上就是怂恿台独，这点必须明确指出来，并发出强烈清晰的信息，美方怂恿台独，中方就实施武力统一。第四，加快统一步伐，严惩台独分子。当前形势的发展迫使大陆必须加快统一的步伐，而且要向国际社会阐明，这是美国一再干涉中国内政，鼓动台湾分裂势力所致。对于岛内的台独分子，对于甘当美国棋子的政治势力，大陆必将严惩，借用解放战争时期的方法，适时宣布严惩台独的名单等，威慑岛内台独分子。美国干涉中国内政，一再打台湾牌，不能任其肆意忌惮，不能任其继续猖狂，更不能轻描淡写，必须予以强硬应对。实现祖国统一的号角已经响起。